你我也算有缘。是不是有点痒痒的呀？我要把他打入凡间，从头开始修行。守在你身边，用沉默间接抵抗乱世的欺骗。沐风蝶，倘若这世间一切都再无情分别，我会有手中的线为你重圆，陪你看山月间，陪你看沧海变迁。谁叫你放的？对不起啊，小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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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也清楚的伤疤有救了。我有个礼物要送你，失手。哦，你不打开看看？哦。原来这世界没可以残缺，门是开着的，现在把你进去。时间不停歇，我打算让你当个小狐狸，你意下如何？清闲吗？十分清闲。那正合我意。不如咱俩结为兄弟吧。陪你看美好的月，陪你多甜蜜的甜，陪你把我的王君好身手，王君好身手。谈离别，总是在感人梦之前。怎么样？我的眼，并非只想想看泪蔓延，而是你一往无前，拾起曾因我而丢的项链。若故事重演，我想我依然会有。就算我不在里面，可你会明白我对你的永世不变。如果你真的不甘心，一定要告诉我。王君若不信他，臣斗胆为小九作保，若他有不同，请体院提头来见。别很甜，笑容更适合你的脸。再一遍记起从前，酒罢了，来，干！真不愧是好酒。叶某，我除了习武战斗，唯一的爱便是个酒了。小酒竟然是同道中，真是相见恨晚啊！我也喜欢习武的，那有机会我们可以切磋一下。